嗨，guys， 欢迎到 TrendSafe 8月17号晚间11点的全新992 G 上 RS 的发布会，你看了吗？身为准车主的我看完可是兴奋不已啊！可是在这短短的12小时之内呢，我的心情就像洗三温暖一样，从狂喜再到狂忧啊！那这集呢，我们会以目前现有的资讯呢，来带大家揭秘这台全新的992 G T 上 RS。那我们先把时间轴啊拉回到8月17号当日，台湾保时捷在17号发布会的当天中午呢，也对业务发布了992 G 3的相关售价，而992 G3 RS 空车的价格呢为1223万。那如同我7月9号在现实动态发布的文章一样，那我当时推测售价会在1200万到1250万之间。OK， 那在这边呢跟大家插播一则消息 ，Tracer Car 的粉丝专页呢也正式上线了。你只要在 Facebook 里面找寻 Tracer Car， 那在里面呢会有各车系的第一手消息，以及我个人对于这些车系的客观评价。那和频道一样，你再也不用看那些车评满满的新闻稿内容了，会有我本人提供最专业的看法，那以及最符合大家买回去跟我讲的不会落差的心得。鉴于这两年 F1 在台湾地区的回温呢、我也会在我的粉丝专页提供 F1 相关的资讯。OK， 那讲到这边，大家在看完影片之后，赶快去追踪 Tracer Car 的粉丝专页吧。OK， 那时间回到当日发布会的11点开始。看完短短15分钟的发布会影片后啊，我整个鸡皮疙瘩掉满地。这无疑是史上最强，甚至能干掉 GT2 的保时捷啊！我深深的觉得，这1223万的售价，相对于992 G3 的950万，只能用物超所值来形容这台992 G3 RS。然后又过了一个小时，台湾保时捷竟然正式上线了这台全新992 G3 的选配内容。然后在看完选配内容之后，我傻了，我车队所有有订992 G3 RS 的人也傻了。我们互通电话，然后大家的情绪从原本的高点直接砰降到谷底。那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让这些准车主从天堂掉落到地狱呢？那我们先把时间回到992 G3 RS 发布会的现场，来揭秘一下992 G3 RS 到底有什么秘密科技。动力部分稍显可惜，没有把赛用 GT3R 那颗 4.2 升水平对后六缸引擎下放过来，引擎代号为 EA9A 1.5 的 4.0 升水平对后六缸自然进气引擎。这颗引擎呢是从992 G3 的引擎优化而来的，最大马力为525匹，红线依然维持9000转。那0到100公里的加速呢为3.2秒，极速为296公里每小时。那因为更大的空力套件的缘故呢，在极速的部分略差为992 G3 的320公里。那引擎的部分呢，得力于新设计的凸轮轴，以及来自于赛车的独立节气门进气系统，再加上优化加速能力后的 PDK 7速双离合器变速箱。那这次呢也特别从车底设计了进气孔，确保变速箱在长时间赛道的极端操量还可以有一个很棒的负荷能力。那在看完发布会呢，我顿时也觉得我自己所拥有的 GT2 啊 GT3 根本就是一点空力都没有啊。Porsche这次把 G3RS 的空力套件整体更新后，在时速200公里已经可以提供409公斤的下压力，这个数字已经当时的 991.2 G3RS 的两倍，甚至是992 GT3 的三倍啊。哇哇哇，身为一个买了两台992 GT3 的男人。OK， 那在时速达到285公里每小时，更能为这台 RS 赛车提供高达860公斤的下压力。大家对于这860公斤的下压力可能有点陌生，我这边举一个例子，以法拉利最新的超跑296 GTB 来说，250公里296 GP 能产生的下压力为360公斤，所以在时速250公里能产生860公斤这个下压力，是以市售车来说非常非常非常可怕的。那在车头部分呢，设计了一套源自于911 RSR 和911 GT3R 赛车的单重量冷却系统，那在前盖的两个排气口加入导流装置，此设计是为了改变散热水箱的热气流动路径。被中央散热器处理过后的空气呢，会透过前盖流出，这些翼片呢也会将热空气导致车侧离开，车顶的散热片也会将热空气向外导流，以确保进到引擎的空气温度更低。听说光是这个设计呢，就让 G3RS 多增加了20匹的马力之谱。另一个大改动呢，则是取消了前箱盖的置物空间，和以往是由三个小型水箱串联的水箱，取而代之呢，一样是从 G3R 赛车下方的单一大型水箱散热元件。OK， 那992 G3RS 也取消了沿用于992 G3 的前导流板。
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大型的前分流器，这个前分流器呢会将气流上下做分导，低速需要较高散热的时候会让气流往上，高速需要下压力的时候会让气流往下。那在侧边呢，我们会看到非常大型的风刀，这些风刀呢也会准确的将空气向外导向通往叶子板上方的百叶窗开口，提供前刹车更良好的散热以及通风。那前轮进气孔的设计呢，采用了力曼厂车991 GT1 的设计，这个设计呢可降低轮拱中的动态压力，进气孔后面的侧叶片呢，也可以确保空气可以被引导至车辆的侧边。那这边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啊，就是在轮拱两边这边。这两处呢，并不是作为进气使用的，这两处呢是作为改善空气动力学所使用的。那全新的 G3RS 因为强大的底盘空力学的关系啊，前轮拱会受到强大的气流影响，因此前轴的双 A 背呢，采用了水滴状轮廓造型，此造型会具有空气力学的效应，在最高速度下可将前轴多增加40公斤的下压力，用来平衡后尾翼所影响的后轴强大下压力造成的转向不足现象。而这一科技呢，当然也是从保时捷赛用车下放下来啦。而我在 GT 影片有提到啊，911车系在高速刹车的情况下呢，车头会有一个俯仰的现象，那这个现象呢会造成我们进弯的转向不足。那全新的 G3RS 在前轴的下凸翼壁球接头的位置设计的更低，同时让后轴的多连杆也针对此现象进行弹簧棒数的修改，让991车系在高速的转向不足这种为人诟病的情况得到了很大的改善。那这支尾翼呢，简单来说，自驾式和 G3 一样采用天鹅颈的造型。那这支大尾翼呢，其实有两片碳纤维的翼片所组成。那尾翼的主翼呢为固动式的翼片，上方呢是可活动式的副翼。那这尾翼的连接处呢，采用了翼压调整元件组成的两片式尾翼。那 Porsche 也允许驾驶者在一定的时速下自行按下方向盘按钮让尾翼展平，而在高速刹车情况下呢，也会自动激活减阻系统让两片尾翼合在一起。这边也要先聊一下啊，配置的先天性的空力上的缺点。这个缺点呢，就是因为后轴配置的引擎，加上引擎需要一个非常良好的散热环境，所以 RR 配置的车型呢、啊，后扰流通常都是非常短小的，而且也很难在后扰流上动手脚。譬如说，像上次我开箱的 Pista 也有 DRS 的减阻系统，但这个减阻系统呢是配置在后扰流上方的，所以 RR 配置呢、啊、只能把后下压力放到尾翼上，而这又会有一个非常大的缺点，就是阻力过高。从原厂的数据得知呢，这支大尾翼造成的风阻系数高达了 0.53， 开启了 DRS 其实也只降低到 0.47。 那其实原厂对于这支大尾翼的研发可是耗费了非常多的时间，那我也想透过 Porsche 在研发这一支 DRS 减阻尾翼的状况呢，来让大家了解到为什么我非常常说尾翼不是单纯装上去够大只够好看就行了。那这支 DRS 尾翼呢，其实是来自于5年前保时捷与斯图加特大学所合作的一篇论文，发布于2017年，也是距今5年之前，保时捷就在研发如何将这支大尾翼配上 DRS 的设备，并且装置在市售的911上面，而且又该如何平衡这支大尾翼所带来的后轴下压力过高的问题。毕竟呢，我前面也有讲到911最令人诟病的问题就是前轴下压力不足所产生的转向不足，那这个转向不足的情况下，我又要做一支大尾翼在后方提供更大的下压力，那这不就造成了转向不足更严重的状况吗？所以这支尾翼的研发课题不只在于尾翼本身，而是应该如何在装上这支大尾翼后还能实现车身下压力的平衡。那这边归功于 RR 配置的后轴稳定度，其实保时捷是希望911在车身的平衡是达到前30后70的这个比例分配。而在经历了5年呢， 992 GT3 透过我前面所介绍的前方非常非常多复杂的空力系统做到了这件事情，并且 DRS 系统呢会根据驾驶环境自动开启和关闭，并且它也保留了手动开启的操作，以增加了赛车的氛围。整支尾翼的总成呢，有高达10个不同的国家的供应商提供的组成部件，而尾翼又是整台车空气压力最高的地方，必须承受高压高幅度的震动环境，以及要让这支尾翼合乎法规上路。总之呢，这绝对是991车系近10年来的一大突破之一。直立车门也首次采用了碳纤维复合材质，除了减重外呢，因应 G3RS 主结构是由钢板冲压焊接而成、不仅具有支撑结构的震动模态，而且还会传达到封闭的驾驶舱中，震动也会让驾驶者的耳朵非常非常的难受。 OK， 那上面所述呢，其实保时捷 GT 车系一直都有这个问题，其实在992 GT3 上面已经改进了非常多，但是其实我们往前看，包括我现在在开的 GT2RS， 我说真的非常的难受，以及 1.2 的 GT3RS 其实
是有一样的状况会发生。那这也是为什么大家会说 G3 RS 都非常难以在市区代步的情况。其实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人体的耳朵在承受震动的频率上是非常的脆弱的，所以在长时间驾驶上我们才会感觉这么的难受。那这次呢 G3 RS 也将这个问题一并解决，让 G3 RS 不只是赛用等级的车子，而是能够让日常 daily 使用也非常舒服的车辆。那在轻量化的部分呢，992 G3 RS 在增加这么多空力套件的情况下呢，满油的总重仅为1450公斤。那为了减重呢，车辆在前盖、前翼、车门、车顶、尾翼都采用了 CFRP 的复合式碳纤维设计的材质。在轮胎的部分，为了让 G3 RS 拥有更好的抓地力，轮胎尺寸规格也放大到了前轮的275/35/20，后轮的335/30/21。这个尺寸呢，其实也已经逼近了赛用规格。而米其林与贝奈利也为了这台全新的 G3 RS 呢，和保时捷共同研发了一套全新配方的轮胎。992 G3 RS 依然提供基础的三种模式可调，分别是 Normal、Sport 跟 Track。而特别的部分在于 Track 赛道模式下有非常多设定是可以独立调整的。除了上述我们介绍到的独立开启 DRS 系统之外呢，在方向盘我们会看见四个独立的调整按钮，分别为 PSM 旋钮。除了按下可以独立控制避震器的软硬之外呢，更厉害的是可以针对下压回弹的阻尼进行独立的调整设定。再来是 PTV Plus 按钮，这个按钮呢是控制电子限滑差速器在后轮左右加速与减速的同时进行的锁定以及分配。最后一个按钮呢是 ESC 以及 TC 按钮。那有别于以往啊，保时捷 GT 车系只能独立调整，把 ESC 关闭跟打开，跟 TC 的关闭跟打开。这次直接设定了赛用等级的气段 TC 可调，所以我们可以在赛道的时候依照目前的胎况、温度以及车辆状况去做 TC 的段数可调。OK， 那不管是车迷啊，或是这些准车主，在听完上述琳琅满目的介绍啊，你是不是跟我一样有一种觉得 G2 RS 定价定在1223万是非常非常划算的呢？我这跟大家做一个比喻，以992 G3 现行的价格为952万 ，G3 RS 跟 G3 只相差了271万，而这271万呢，可是差了上面这么多、这么多、这么多东西呢。所以当时在看完发布会的时候，我心想说：哇，天哪！我要经历了1年半甚至快2年的时间才会交到车，这1年半2年，我到底应该怎么睡觉？结果，悲剧就发生了。在发表会后约莫不到一个小时，台湾的选配正式上线了。正当我边看选配边赞叹这是台湾保时捷在选配上线的速度之后呢，我惊呆了，我傻眼了，然后电话也随之响起了。我们车队所有订 G3 RS 的人选配完的价格竟然都落到了1700万，哇！而且我们只是点了正常 GT 车系会点的选配，加上 PTS 的自选色而已，我的选配金额竟然高达了490万，这已经是可以买法拉利的296 GTB 的一个空车价的等级了。OK， 那当然事出必有因啊，问题就出在那非常夸张的 Visa Package 的套件。那首先呢，我先以我这台雄狼高达1700万的 GT3 RS 来做分析。那 Visa 套件其他的整个选配金额高达了271万。那以我现在手上所拥有的 G2 来比较呢 ，G2当年的 Visa 套件其实也有两个套餐，第一个是单纯的选配 Visa Package 的套件是113万，那另外一种是搭配了铝镁合金的铝圈，那选配价呢是高达了189万。那全新的 G3 RS 呢，这次选配 Visa 套件竟然是要价243万，那等于就是直接把当时要价近80万元的镁铝合金铝圈呢列为必要选装。那在勾选 Visa 套件之后呢，依照台湾保时捷的选配网，价值高达27.8万的 Restack 内装也被列为必要的选装，所以整个 Visa 套件的选装的套餐总和呢是271万，以至于我们只要单纯只勾选了 Visa 套件呢，车价就会接近了1500万之谱。然后在基本选择陶瓷刹车、PDLS Plus 以及说前轴抬升系统呢的车价，基本就会逼近1600万了。那为什么会选到1700万呢？其实我还多选了一个 PTS 的自选色，992 G3 的 PTS 自选色呢，其实只要66万，相隔一年 GT3 RS 的自选色直接调整了93.8万，哇，我的天啊，
这个烤漆的面积啊，我怎么看都比九九二 G 三还来的少。然后价格不变就算了，还涨价，而且这个选色的价格啊，和我所知道的超跑品牌的选色价格基本上已经相差不远了。OK， 那我们既然找到了两个涨价的元凶呢 ，PDS 我觉得比较简单一点，这个就是你想不想要一个特殊的色，那你想要特殊色，你就必须花 93.8 万，所以这个就是个人比较主观的一些想法，你可以选，也可以不选。我们要探讨就是 YSA 套件到底该不该选。OK， 那从官网的细节呢，我们会发现选的 YSA 套件在前盖、车顶、后视镜上缘为翼的剪组的部分，就是上面那一层都会变成可见碳。那这边要注意一点，前盖、车顶、尾翼其实原本就是碳纤维制成的。那 YSA Package 只是让这些碳纤维变成可见碳，所以只是在对话上进行处理以及喷上的精油层而已。这一块呢是不会达到真正的减重效果。OK， 那在车内的造型呢，只要你没有选择 YSA 套件呢，你就不能选装这个 Restake 保时捷这个新的麂皮科技。那我们如果不选 YSA 套件的话，就只能选择一般真皮而已。这边大家要注意一点。那在头枕 G 上 S 的刺绣改为 YSA 的刺绣，车内的饰板、门把手都改为碳纤维制成。这边有个重头戏，就是翻滚龙采用了 CFRP 的复合式碳纤维制成，所以除了碳纤维同理之外呢，我们往后看会看到翻滚架是有碳纤维纹路的。OK， 那这个部分呢，多减重了6公斤。那其实这边还有一个重点，那这个制程并未通过 FIA、GT 和 DMSB 的规范标准，并且一个重点是它无法安装前防滚架，因为它没有一个延伸可以锁的锁点。那换挡拨片呢，也改为赛用等级的磁吸技术的美制 PDK 换挡拨片。那在底盘的设定呢，前后轴的防倾杆、后轴连杆都改为 CFRP 的复合式碳纤维制成，这部分其实和 G2RS 是如出一辙的。那铝圈的部分改为镁铝合金，这就不用多说了。整体的重量选配跟 Class Sport 相比呢，相差了22公斤。但大家其实要试想一件事情，这22公斤有绝大部分的减重都来自于那颗造价不凡的镁铝合金铝圈。以上一代的 GT3RS 来说，镁铝合金的铝圈是比原有铝圈轻了11.5公斤的，然后防滚笼再轻6公斤。那在依照原厂所提供的资料做对比啊，除了防滚笼以及换挡拨片以及门把手改为碳纤维的制成之外，我并没有看到 YSA Package 套件和我的 GT2 有什么明显的不同之处，而这部分却涨价了54万，而且还要搭配真皮内装的选配。我说实话，就算以赛用等级来说，这个将近快300万的选配是几乎没有帮助的。相信我，真的是几乎没有帮助的。当你选了之后，你原本的碳纤维变成可见碳，当然是帅气程度非常非常多。但是我觉得这一点也抹灭了 G3RS 在发表的时候我看到它的兴奋程度。毕竟整台车原本的售价是1223万，这个售价它给出的这些配备、这些升级的东西，我觉得已经是非常非常划算了。那如果你要再多花了将近300万去选配这个套件，选上去的总车价会高达1500万，我觉得就有点没有太大的意义了。当然也有人会说，你都花了1200万，这300万你怎么可能不选？但是其实话说回来，我们以往对保时捷的感觉就是它是越级打怪的一台车，然后在现在这台 G3RS 的价格，我也觉得哇，它真的是蛮划算的。但是要选到1500，甚至我自己勾完是1700万，其实这个价格就有更多的考量了，因为毕竟1700万买一台保时捷是真的是蛮需要信仰的，而且1700万哎、欸，1700万有太多车可以考量了。如果要买到1700，说真的，再加一些，已经可以将近买 STO 的空车了。然后1700万其实也等于296 GTB 的空车，所以说1700万这个金额，说真的是蛮尴尬的。而且大家也会发现，他在发表会上面所发表的那台 G3RS 也是没有选 YSA Package 的套件。所以问题来了，不论你是准车主或是你是车迷呢，这个 YSA Package 套件到底该不该选，在下方留言给我吧。那我们这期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那喜欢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